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，我刚好在友台录一个节目，然后中间这个新闻出来，它标题是讲说韩国瑜说他会坐满四年啊。那虽然我知道韩国一向是一个快人快语的人，可是这件事情，因为刚刚秀玲也讲，他在从担任高雄市长开始呢，每一天很多的记者都会督麦问他2020的总统的表态的状况。可是因为这件事情，总统姿势体大，选总统的事情呢，不止牵连到现在党内很多的太阳们，包括现在高雄人的心情，还有支持者的心情。即便他再怎么快人快语，所以我昨天看到标题的时候，我其实是有点觉得说他不太可能，因为他的这个状况非常的复杂，不太可能这么具体讲出这几个字，所以我想说，哇，这新闻出来之后，可能很多的这个支持者心里面会非常的对，很崩溃，你知道吗？就我昨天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我就特别把这一段的这个访问把它拿出来再看了几遍。刚刚讲的我觉得非常感谢本节目把这个对话讲得非常的清楚，因为他确定有说的是2020不在他的规划之内，这是他说的。第二个确定的事情是我不会去党内领表。这个是两个，然后再来有几句话是在两个人对话中间不断的穿插出来的。主持人的问句开始有丢，你会不会选总统啊？那怎么样怎么样？你的任期是多久？所以他具体回答的事情就是说我，这个市长的任期就是四年，我会继续做。那我觉得我现在并不是说要帮韩国去开脱说啊，你看将来要选的时候被人家抓到什么画饼，而是说这件事情选总统，因为关注性太高了，所以每一句话，我觉得你要如实去呈现的话，应该让他把话讲完整，把他的上面那句接帮他接话，我觉得这个是不太对韩国瑜来讲是不太公平的。